生。今天呢，我们要来体验日本的和服。哇，等下变身哦，看我会不会变得优雅一点这样子。好啦，出发。来日本旅游，租和服是一定要体验的活动之一。这支影片想跟大家分享租和服你一定要经过的五个步骤。步骤一，选择喜欢的和服样式，像这家店它有正袖、访问着、小纹和服，还有蕾丝和服可以选择。正袖的话，它是袖子是最长的、oh. 然后它主要为什么我说它是二十岁的成人士是在穿的，是因为二十岁的少女像花蝴蝶一样要这样子飞舞，所以它的袖子是要长的。然后访问着的话，它基本上它比较多的花样都是集中在左边的部分，这两个都是算正式的礼服，但是访问着你比较多会看到的是在日本街上的那种婆婆妈妈他们穿的那一种，后面是绑太古结，就是打大家看到的方形的结，就是这一种类型。那它为什么叫访问着？就是去别人家拜访的时候会穿的正式的礼服，或者是一些茶会啊什么正式场合会穿的。观光客基本上的话就是一般的小纹和服，然后它花样就是整件的衣服的花样都是一样的。那现在的话，这两年比较流行的其实是蕾丝和服。对，蕾丝和服跟和洋和服的话，它主要的差别就是它现在会多了比较多现代的配件，比如说那种蕾丝的那种小装饰啊，或者是蕾丝的手套啊，然后蕾丝的内衬衣啊之类的，那都是可以搭配的，有一点东洋跟西洋的结合。对，就是东西洋结合出来的一个新的和服。我这次选了蕾丝和服，想说是以前没有尝试过的款式。这件我的行李箱配色过新年感觉好像还是要穿白色的，好像会好一点，喜气一点。因为其他颜色我的肤色黑黑的，我怕看起来会脏脏的。有吗？荧幕上面看起来有，对不对？这是不是也是？对对啊，这种颜色我都会脏脏的。颜色太涂完一个太重了。真的吗？这种嘞好像还可以。算了，好像都没有白色好看，因为粉色我不行，我也会脏脏的，可能只能白色了，就至少安全这样。啊，可是白色就分不出来到底，就他们有一些小细节这样子，就像这个上面是有这种珍珠的，好难挑哦，怎么办？总之选择障碍的我最后选了白色的。接着是步骤二，选择喜欢的腰带颜色，建议可以用撞色系。而且素一点的花样不要太多，这边的腰带都是可以做的，这么多。对，那蕾丝款的有比较推荐哪一种种类，还是说这种的或蕾丝的都可以？其实都是可以的，但是这种蕾丝腰带我们比较推荐客人就是选蕾丝和服的人搭配，但一般的传统和服要搭配这种腰带也是可以，只是就是我们讲的东西合并啊。对啊，如果说是你的白色的话，这里是有颜色的蕾丝腰带，这也是可以挑选的。那一般传统的花样搭配这种蕾丝也都是蛮合适的。那它其实中间的话还会有其他的那种我们说的 Heiko Obi， 就是冰儿带，是那种纱状的那种腰带，那个也可以做装饰，那个就会在里面让你们做挑选。了解。然后如果说是像这种传统的小纹和服的话，挑腰带的部分的话，就是它上面有的小颜色都是可以适合搭配腰带的颜色，好比如说你可以选这种比较浅绿色的，然后或者是蓝色系、紫色系都是可以。那你如果觉得紫色太多的话，你可以选它的反差色，就是粉色。对，粉色其实配起来，它也是配一个蕾丝类的，是可以的吗？也是可以的，也是可以的。对对对。那么后面就会快很多了。步骤三是进去换装，也会让老师选一些小配件。步骤四是进行装法，我建议大家一定要加购或者是买包套的服装加上法的套餐。步骤五，选择包包还有鞋子，因为女生的更衣间比较不方便拍，所以我们去看看男生的更衣间吧。
那就是看男生对应的身高去选择 size、嗯、那除非说你今天身高比如说你是 M 的在170以内的，但是你是比较丰腴或者是比较浮态一点的话，那我们就会可能会浮宽不够，我们就会请你往一个 size 挑选。了解。 对，请问肚子现在这样可以吗？他这个肚子是最刚好的。真的假的？你说在日本的男生他穿和服的话，他就是要肚子要够饱满，然后才撑得起来。对，他叫做比较福气、哦、就是肚子会装长、哦、跟我们一样，就是肚子会装长。好会讲话。那太瘦的人呢，中间就会被裹毛巾，要让他肚子撑出来。哦，所以男生的腰带等一下会打得比女生还低，会是在肚脐下方。和服的话是长的，这个是穿在里面的和服、嗯、那它会有一个外套，外套的话是短的、嗯、就是比较短一点的，是穿在外面的、嗯、所以男生的套餐的话会是一长一短、嗯、对。那如果说你有加价，你想要去比较像那种武士的话，那种就是配哈卡吗，我们说的中文说的裤，所以就是一般男生都是两件事，两件事。对啊，如果有加价的话就是会是三件事。了解。Eason 直接拿人家搭配好的，秒完成。老师很细心哎、欸，对，就是包含发型设计，然后还有这些小配件，是一个有珍珠的袋子，还有这种冬天必备的围巾，我觉得都很棒。那我觉得你这一件比较特别，这是不是常见的那种和服的样式？哦，对，因为他们就说这是在疫情之后，他们当地的日本年轻女生很受欢迎的蕾丝和服。它比较西洋风，对不对？嗯，就是有一点东西合并，可是也很优雅、嗯。我现在走路都这样子。小小步，小小步。对，好，那个气质要出来。对，那接下来就请大家看我们美照连发喽。门或者是鸟居前面就已经会先鞠一个躬了。我觉得忘记今天还算是新年参拜的部分了。太热闹了吧，很多摊贩。医生就是那一家好吃的鲷鱼烧，我想推荐你。这个真的是我在跨年夜的时候觉得超好吃，然后回来要买给医生的时候他关了，卖完。哎，他好大一个，他连旁边的都有。哎、欸，帮他业配，他下次来也不一定是他了，真的很好吃。这个转角不一定是这个鲷鱼烧。对。这满嘴都是，它外面是有点类似像那个，怎么感觉像酥皮？对，酥皮浓汤上面那一层。真假？很好吃，然后它的卡士达酱，那个是那种很浓的。欸、是不是好吃超多的？它的韩式达酱是不是真的很好吃？那跟你说了，韩式达酱好吃之外，它的皮是酥皮耶，我很惊讶耶，我以为都是那种车轮饼的皮，又不是。这个大胜，八坂神社白天一样超级热闹的，而且现在就是有很多人在排队。今天好像是会有神职人员，然后大家可以走进神社里面，他们会帮你驱邪，然后带来好运这样子。现在其实也算是他们的新年期间，就是1月1号到1月3号都是他们可以进行新年参拜的时候。然后这里有没有求签的地方？哎，我发现日本人
真的很喜欢在新年的时候来神社问神明说今年接下来运势怎么样，所以他们就人多到是必须要再多出一个新的摊位的。手机嘞？手机在这边。哎呦，口罩呢？口罩在这边。哇，你哆啦 A 梦还有什么？移动电源在这边。还有什么？还有 GoPro 的电池。哎，这是小叮当哦。金平糖。这是金平糖最好笑。哆啦 A 梦。这个其实很好用的。好的，最后呢就在见人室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穿和服一整天的感觉。那我们稍早说变身其实是真的，因为你真的会变得很有气质，然后又穿着这个会比较拘谨，然后你走路也比较小步一点点。哎，真的，你有觉得我今天感觉特别有气质吗？有，好好说话，好好说话。哎，但我觉得真的，因为和服的最下面啊，它是比较绑起来的地方，所以我们走路的时候都只能这样子慢慢走。一跨大步的时候，你就会觉得啊脚。像小美人鱼被绷起来的，有那种感觉，不止女生，男生也是。对，然后可以跟大家聊一下，因为我们这一次是冬天来穿和服，其实我之前本来蛮抗拒的，因为很冷，就很怕会很冷。然后事实上呢，因为和服真的是会包好几层这样子，像女生的话，我们里面还有内里，然后我自己还穿了一件发热衣，那所以跟大家提醒就是，我觉得上半身可以穿发热衣，但是最好是穿 V 领的。所以比较不会露出来，这样子，不论你上半身穿什么颜色，然后下半身的话可以穿发热裤。对，发热裤记得你要穿那种十分的，就不是直接到脚底延长的裤袜，因为你的脚要穿他们的裤肌，就是中间会有夹脚的那个地方，这样他们会有专用的袜子可以使用。啊，我觉得这个是可以跟大家分享，就是冬天的部分。然后其实啊，他们都会有一些小配件，像我们这次去租的这一家，它就是雅，然后它就是会有这种毛茸茸的。其实蛮好看的，说真的，很冬天。对，但你要跟他讲这样子，然后这个是包含在租借里面的。然后另外像我这一套今天的话是比较特别的蕾丝和服，他们就会有这样子很可爱，有珠链的袋子，然后有蕾丝手套。然后我没有看过图杰戴过这种手套，我觉得有够怎么样？有没有李生的感觉？可以吧。然后另外他们还会有蕾丝阳伞，我觉得拍照也非常漂亮，所以可以提供给接下来如果想要来京都这一边想要体验和服的人。听说他们在东京也有店啦，没错。对，下次去东京的话，我也会想要找他们。像今天特别来服务我们的，他就是在这边的台湾人，所以我觉得沟通上面是完全没有问题，很亲切呢。哎，他会跟你介绍说和服的哪一种款式是在什么样子的用途或特色，所以其实很帮助我们在挑和服的。对，然后因为我自己本人是蛮选择障碍的人啦，所以大家就是可以在就是 Klook 或 KKday 的话，我当初也是用这样的方式找到他们的，所以提供给大家咯。好啦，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一整天穿和服的体验。如果你喜欢的话，不要忘记订阅我们的频道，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支影片见，拜拜。Thank you.